Hello，各位好，又到跟大家聊电脑的时间了哈。今天跟大家聊一个什么问题呢？今天跟大家聊一个播放器列表，就是在网页里面生成一个音乐的播放器。那这个东西我们来看一下，是这样的几个东西，就是今天我这大概就是聊的，就是一个网页的音乐播放器。那么有三个主题啊，就是选择播放器，然后编辑参数，然后利用 Excel 来生成。这个时间会稍微长一点点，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效果。哦，这就是我的一个播放器列表。那么在这里面呢，我可以有很多首歌在里面，这个您可以按顺序播，也可以选择不同的播放模式，这就是自动播放了。那么这个列表是怎么产生的呢？好，我们还是第一个我们的 topic。首先我们要选择一个合适的播放器。那播放器的很多，那么这个是哪一个呢？我就直接介绍了，就是这样一个播放器，叫做 C player。那么它的用法呢，其实蛮简单的。因为它最少的代码就是你在你的网页中嵌进这么一小段代码去就可以了，就是我们就原版复制粘贴就行了，复制粘贴就是这样一个代码。那具体，到网页里面的效果是怎么样呢？我们来看一下我这里面这个播放器，这个播放器这个效果是这样。这个图片是我另外加的，你不要管它。然后这个是就是这个。那么如果你查看它的原文件的话呢，所以这就是真正的里面就原文件里面的话，你其实就是找哦，它是不是用了这个播放器呢？它是不是用了这个代码呢？是吧？你就要找这个C player，所以这个里面实际上就是改一下那个参数哈，就在这里。你看，就是刚才这个页面的源代码，你看它就是完全用的是这个一模一样的复制过来的，复制。当然，这里面有一些参数可以调整的。这里面它跟它不太一样的是，里面是加了几个参数在里面。加几个参数，比如说设置它的大小啊，设置它的显示的模式啊，这几个参数可以调。有一个要注意的问题，就是你调整的时候，就是一定要完全按照它这个固定的这个格式，包括这个逗号、行这个大小写，你就要完全按照它的模样来。然后这里面呢，这是整个播放器的那个样式，那么这下面呢，就是你要的播放列表了。那么我们直接来看它的里面的这个参数，其实蛮直观了断的，就是你要播放是哪个音乐文件，就是这样一个音乐文件。然后呢，你的播放音乐文件的时候，你的这个图片显示是哪个图片，然后你显示的是这个 title，这个音乐文件的 title 是什么？是吧？因为文件 title，然后就是它还支持歌词显示，然后还是支持副歌词，一般是翻译，所以支持两个歌词，所以就这么简单的一个播放器列表。那么它后面就不停的重复，不停的重复。那这个编辑起来的话呢，因为它这个全部是那些文本的，非常容易出错。那么有一个什么办法来协助我们编辑这个文件呢？协助我们编辑这个文件。那么我用到的是 Excel。就假设，当然前提是你已经收集到了这个列表。假设你收集到了这样一个MP3 的列表，比如说你收集到了很多这种播放 MP3 的列表，我已经有这些 MP3。到底是在哪个位置？就是我已经收集了，你在我的另外一个帖子里面，我介绍了怎么样用那个爬虫工具去把这些数据给收集过来啊。那这里面呢，我们就略过了，有兴趣的话可以看一下。那这个我已经有了这些 title 啊，有了这些媒体的链接，那怎么样生成这样一个我们需要的这样一个？这样一些东西呢，首先我们来分析一下这里面。
所以，如果我们要生成的话，生成这个的话，首先看，就是实际上我们就要做的是连接，这些是不变的，固定格式，这是固定格式。那么这是变的，变化的，在我们 Excel 里面。所以我们其实就是把不变的放在一个格子里面，再连接一个我们的变化的东西，再把不变的连上去，再连接一个变化的东西，然后不变的不变。所以我们只需要在 Excel 里面把这几，先把这些数据，固定的数据放进去，然后用一个连接的那个，连接字符串的一个功能把它连在一起就可以了。我来看一下这个 Excel 里面。Excel 里面，你看这个。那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放的是什么？好，这个放的是前面这一小段，大括号 src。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我们就是把前面这一小段放在一个格子里面，这一小段放在一个格子里面，然后呢，第二小段。就是这个 poster，把它放了。你看，把第二小段放到这里是吧？第二小段放到这里，然后我们继续看第三小段，就是反正就是把它分开的。把它放在隔壁去，放在隔壁。然后呢，最后的话，当然你有一些格式判断了，就是我们希望就是做一些判断语句，把那些空的给过滤出去。那么，但是最基本的思想就是把它连接在一起，这个写的比较复杂了一点，那我们来看一下，其实就是连在一起呢。这个，你看，就最主要是这个，我们把那些没有，这是空的，把它过滤出去。最关键的就是这一段的，最喜欢的就是 Excel 里面，实际上就是把这一段加上这个，再加上这个，你看，就 AB3。连接这个 Y3，AB3 连接，AB 就是这个连接 Y3 是什么？Y3 其实就是这样一个 MP3 的文件，MP3 的文件，Y3 就这是一个 MP3 是吧？MP3 的文件连接过来，这个连接，就是把所有的连接在一起，连在一起的那最后的话呢，它就我们把这一格子放大，哎，你看，它就产生了这么一节代码嘛，产生了这么一节代码。那么最后的话呢，产生这么一节代码，是吧？那最后我们所需要的呢，就是把，当然我们把空的，希望空的我们把它去掉最好。我们如果不管它的话呢，我们看一下复制，我们贴到这里面的效果是什么样啊？假设我们生成一个新文件，贴粘贴。再复制。贴过来，粘贴，哎，你看，粘贴过来就是自动就生成的这些，但是我们还要注意一点的，就是这个生成的这个格式跟这里稍稍有点不同。如果我们仔细看了一下，这个结尾，我们看最后的结尾，你要注意啊，结尾它这个格式要完全要合得到，也就结尾这个地方，大括号了以后呢，它是没有这个逗号了，没有这个逗号的。然后呢，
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他在最后呢也没有这个双引号，也没这个双引号。那这前面呢？前面我们复制过的时候呢，也没有这个双引号。所以我们这里面最后呢有，就有一个查找替换了。实际上我们就要查找这样一个关键字符，把它换掉嘛，就是这里面这些是一个很基本的功能，就把它换掉。已经换掉了，然后这个逗号引号也要换掉，逗号引号就换成直接换成一个逗号，逗号全部替换了。那么这就全部换完。那么现在的格式呢，就跟这个一模一样的。然后我们注意一下结尾，结尾这里是没有逗号的，因为它没有最后一个了。然后呢就。这就生成了嘛，生成了。那前面的播放器的前面的话，这个头很简单的，就是你就把这个直接复制到这个 script 这个位置，是吧？复制到这里，但它还有个尾，头尾要。好，复制了头之后呢，我们还要复制一下它的结尾，这个地方也不能，千万不能漏了。好，我们移动它的尾部。好，我们注意哈，复制到结尾的时候也要复制到所有我们需要的元素哈。其实我们是从这个是在我们复制过来的时候，这个间括号结束了哈，所以我们要从这个大括号这后面一直到这个 script 这个位置，好，我们复制这个，然后我们再放到这结尾。那现在大家对比一下，它现在就是一模一样的。当然，空格跟空行它不是很有所谓哈，空格。好，那整一个这个列表我们就生成了，现在是一模一样的。那么我们就可以。复制粘贴到我们，如果我们在编辑一个文本的时候，一个帖子的时候，我们选择这个源代码，把这个源代码贴进来，一模一样贴进来，然后再更新，或者那就是这样。好，那今天的那个内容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希望大家喜欢。好，谢谢各位。